你相信这个世界上有灵异事件吗？欢迎收听由怪谈传说为您演播的惊悚故事。夕阳最后的一缕光线悄然消失，笼罩在苗栗偏远山区的废弃精神病院被阴影吞噬。这座曾经的医院，如今是一座没有生命气息的废墟，四周被枯萎的草丛和藤蔓纠缠，仿佛是大自然对于人类存在的惩罚。医院的外墙破败不堪，窗户早已无玻璃，留下一排排阴森的窗框，像是无眼的苍蝇，静静盯着任何敢于接近的人。你准备好看完这个故事了吗？今天的天气异常闷热，空气中的湿气让人感到沉闷无比，但在这座医院的周围，却仿佛连呼吸都变得困难。周围寂静无声，连鸟鸣也无法穿透那种压抑的氛围，除了一些偶尔吹过的风，连树叶也不再轻轻摇曳，只是死寂。从小镇到达这座废弃医院的路十分艰难，不仅崎岖狭窄，还布满了破碎的石板和杂草。主人公李明，或许你也可以为他命名，是一名年轻的摄影师，对灵异事件充满好奇。网络上的一则视频吸引了他的注意，那是一群探险者拍摄的医院鬼影事件。他立刻决定趁着周末的空档，独自一人前来探寻这座神秘的地方。李明不信鬼神，他认为一切的灵异现象都能用科学解释清楚，可他也知道灵异事件在许多地方都曾发生过，特别是在一些被历史遗弃的地方。于是这座废弃医院吸引了他，这里的诡异传闻和被遗弃的历史就像是一道难解的谜题。当李明的脚步踏入医院的院子时，脚下的碎石在寂静的环境中格外清晰，回响的像是有无数双眼睛注视着他。尽管天色逐渐暗了下来，他却没有丝毫的犹豫，依然快速步入医院的大门。门早已破损，一推即开，发出刺耳的响声，好像这座废弃的建筑正在轻轻呻吟。这里真的是废弃了吗？李明心里突然冒出了一个疑问。周围除了他的呼吸声，一切都显得异常安静。他紧了紧背包，拉出手电筒，光束在昏黄的光线中切开了前方的黑暗。他开始沿着医院的走廊往前走，脚下的地板腐朽不堪，每一步都伴随着嘎吱声。他的小心翼翼在这里变得格外重要，怕引起什么不必要的注意。墙上的涂鸦斑驳，文字模糊，仿佛是某个病人或者曾经住在这里的某人留下的。李明扫视了一眼，奇怪的是，这些涂鸦似乎并没有任何特别的意义，仅仅是一些随意的图案和乱码字母。每经过一扇破旧的病房门，他的心跳都会不自觉地加速。空气中弥漫着一种难闻的腐臭气味，像是潮湿的木材和霉菌的混合物。然而走廊的尽头似乎有一扇门，门微微敞开，透过门缝，李明隐约看到一个白色的身影在黑暗中飘动。他的心脏猛地一跳，头脑一片空白。那是什么？有人在里面吗？他犹豫了一下，但最终好奇心占据了上风。他走向那扇门，门没有锁，轻轻一推便打开了。门后的房间散发着更浓的霉味，地面上一片狼藉，床上覆盖着已经泛黄的病号单薄被褥。李明的手电筒扫过房间的一角，那里堆积着一些凌乱的病历文件和破碎的玻璃，灯光一闪而过，房间内的影子随之剧烈摇曳。忽然，李明的目光被一个细小的身影吸引，他定睛一看，房间最远处的窗台上隐约坐着一个人影，一个穿着白色病号服的女人，静静地坐着，背对着他，长发散落在肩头，仿佛在等待什么。李明的心跳猛然加速，那种从未有过的寒意从背脊蔓延到全身。尽管那女人没有动，但她的存在却让整个房间充满了无法言喻的压迫感。嘿，您好。李明忍不住开口，声音在空旷的病房内回响，却没有回应。他向前走了几步，心跳剧烈的跳动，几乎可以听到自己心脏的敲击声。突然，那道身影慢慢转过了头，是一张苍白如纸的面孔，没有任何表情，目光空洞，仿佛是死去多年的鬼魂。李明瞪大了眼睛，他的呼吸瞬间变得急促，他的腿开始不自觉地发抖。就在这时，女人缓缓开口，声音低沉而哀伤：“你终于来了。”李明的心脏几乎跳出了胸口，他站在那里，脚步似乎被定住了，无法动弹。眼前的那个女人
脸色苍白，毫无生气的目光如同深渊般凝视着他。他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，那种目光冷得像是穿透了时间与空间。你是谁？李明终于恢复了些许理智，声音带着明显的颤抖。他试图挤出一个笑容，想缓解内心的恐惧，但这一切显得如此不真实。他知道自己不该在这种地方逗留更久。然而，女人的眼睛依旧死死盯着他，那种无声的压迫感让他几乎喘不过气来。突然，女人的嘴唇轻微颤动，仿佛准备说什么，但李明却听不清楚她说了什么。那声音像是被风吞没了一般，模糊不清，只有他的眼睛在不断变大，仿佛在传达某种信息。就在他准备转身离开时，房间的空气突然变得异常冷冽，李明的呼吸变得困难，仿佛身旁的一切都凝固了，连风也停止了流动。他的心跳越来越急，耳边充斥着无法排除的杂音，是一阵阵低沉的呻吟声，似乎从四面八方传来。李明猛地回头，却什么也没看到，病房里依然空荡荡的，那个女人也消失不见了，仿佛她从未存在过。只有那股莫名其妙的寒气依然环绕着他。他深吸了一口气，强迫自己镇定下来。可能是幻觉，也许是自己的精神开始崩溃。毕竟，谁能想象，在这么一个废弃的地方，脑海里会浮现出如此真实的幻象。然而，当他再次回头，那张苍白的面孔忽然出现在了窗台旁，依旧是那种无表情的冷漠眼神。他的嘴唇动了动，低声说道：“逃不掉的。”李明的脚步瞬间僵住了，整个人仿佛被定住了，声音那样低沉，那样冰冷，像是从深深的地狱里传来的。他努力控制自己不去恐慌，但身体却不听使唤地开始后退。他紧握着相机，试图用拍照来记录这个不寻常的瞬间，但当他按下快门的那一刻，屏幕上闪过的却是另一个场景，不是现在的病房，而是昏暗的走廊。走廊的尽头是一扇紧闭的门，门后似乎有不明的影像。李明的心脏猛地一跳，愣住了。他拿起手机重试了几次，结果却发现每当他拍摄时，屏幕上总会出现那个影像，一个模糊不清的黑影，似乎在无声地等待着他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低声自语，但内心的不安已经超过了理智的控制。每一次按下快门，那个模糊的身影就离他更近了一些。随着李明不断向更深的区域推进，医院的布局逐渐变得陌生，空气中的沉重感愈加明显。他走过一间又一间病房，房间里依旧是一片狼藉，地面散落着破碎的药品与残留的文件，墙上的涂鸦和血迹模糊成一片，给人一种极度不安的感觉。走廊的尽头，他发现了一扇铁门，门上锈迹斑斑，门缝间渗出一丝微弱的光线。他忍不住被那道光吸引，向铁门走去。当他推开门的一瞬间，一阵寒气袭来，刺痛了他的肌肤。李明顿时感到一种难以言喻的压迫感。房间里充满了阴冷，墙壁上满是裂痕，角落里堆满了些许发霉的箱子和旧物。突然，他的目光定格在一个角落，那似乎有一些破旧的病历资料和手写的笔记。他走进那些文件，翻开其中一页，看到上面写着病人李玉，入院日期1952年9月15日，死亡时间1953年1月30日。李明的手猛地停住了，心脏像是被什么东西紧紧攥住了。他仔细地看了看文件上的名字，李玉，这正是那个女人的名字。这时，李明低声嘀咕，脑海中不由自主地浮现出无数的疑问。这个女人究竟是谁？她和医院之间有什么联系？她的灵魂是否困在这座医院里，永远无法解脱？就在这时，房间内突然传来了一阵低沉的声音：“你不能离开。”声音似乎来自房间的角落，但李明一转身，什么也没有看到，只剩下那堆发黄的病历资料，仍然在他的眼前清晰可见。李明的理智开始逐渐崩溃，他迅速跑出了房间，想要找到出口，但医院的走廊却像迷宫一样曲折，出口似乎永远都在前方，却怎么也找不到。他的脚步声越来越急促，每一步似乎都被无形的力量拉扯，想要让他停下。突然，
他听到了身后传来的轻微脚步声，那声音越来越近，越来越清晰，像是某个人正在默默跟随他。他不敢回头，怕看到自己无法承受的东西。就在这时，身后的脚步声戛然而止，李明猛然停下了脚步，他深吸一口气，快速回头，空无一人，但是地面上却清晰地出现了一个湿漉漉的脚印，像是一个女人的脚印，缓缓向前延展，直指医院的深处。李明的每一步都像是在踏入一个无法回头的深渊，他的心跳加速，手中的相机已经变得沉重，仿佛他承载着某种难以名状的恐惧。他站在那扇铁门前，目光落在渐渐消失的脚印上，忽然感到一种强烈的预感，如果他继续前行，可能会发现更多无法接受的真相。然而他的好奇心比恐惧更强烈。李明深吸了一口气，决定跟随那些脚印，看看他们会将他引向何方。每走一步，四周的空气仿佛更沉重了，仿佛有无形的力量在压迫着他。他沿着湿滑的地面走进了医院的深处，走廊逐渐变得狭窄，墙壁上挂着的照片、涂鸦以及一片片脱落的壁纸都显得扭曲而诡异。偶尔他会看到一些没有人解释的血迹，它们像是从天花板滴下，或是从房间的角落渗出，像是历史留下来的血印。咔嚓，在他走过一间病房时，突然听见身后传来了清晰的脚步声，声音干脆且有节奏。李明的脊背顿时一凉，猛地回头，却什么也没看到。四周依旧空空荡荡，唯一的声音来自他自己的呼吸。这到底是什么鬼地方？他低声咒骂自己，不该来这里。他转身快步走向前方，心中的焦虑愈加剧烈。突然间，那种低沉的声音再次在他耳边响起，你不能离开。声音近乎耳语，但它清晰地传入了李明的耳中。他猛地停住脚步，心头一沉，紧接着那声音变得更加清晰，仿佛就在他的耳边，你永远也无法逃脱。李明的手指抖得厉害，难以控制自己的恐惧。他转身，目光迅速扫视四周，然而眼前依旧是空旷的走廊，只有墙上的裂痕与一些湿滑的痕迹。他的心跳越来越快，愈加沉重。就在这时，他的眼睛瞥到了一扇虚掩的病房门，门缝中透出的微光让他感到一股莫名的吸引力。他下意识地走了过去，手指轻轻触碰到门把手。房间里似乎没有人，但光线中的阴影让他不敢贸然进入。李明推开门，步入了一个令人不安的病房。房间中央的病床上空无一人，但四周却弥漫着一种浓烈的腐朽气息。墙角堆积的纸张上散发出一种霉味。他小心翼翼地走到床边，手电筒的光束扫过床铺，床单上有若干模糊的血迹，虽然不鲜艳，但却足以让人感到不安。李明突然感到一阵刺骨的寒意，他的眼睛被床边一份破旧的文件吸引了。文件的边缘已经变黄，似乎被时间腐蚀了很久。他拿起文件，翻开时，映入眼帘的是一行清晰的字迹：李玉，治疗记录，1952年10月28日。这一瞬间，李明的心脏剧烈跳动。李玉，这个名字他已经见过很多次了。文件上的内容让他感到毛骨悚然。李玉曾是医院里的一名精神病患者，治疗过程中经历了极端的虐待和折磨。文件中提到，李玉曾数次表达过强烈的自杀倾向，但每次都被医生强制制止。直到1953年，他死于一场无法解释的事故。李明感到眼前的天花板开始旋转，他的手无力地垂下，相机掉在地上，发出啪的一声脆响。他的脑海里突然充满了混乱的画面，似乎是李玉的声音在低语，告诉他关于这座医院的过去，告诉他这些记录背后隐藏的黑暗历史。他睁开眼，看到房间的角落里，那张苍白的面孔再次显现出来。李玉，他静静站在那里，眼神空洞，嘴角微微上扬，像是勾画出一个无法逃脱的笑容。你终于找到了，他低语道，声音沙哑，带着些许的嘲讽。这座医院永远不会让你离开。突然，李明感到四周的空气变得越来越凝重，房间内的温度急剧下降，寒冷的气息几乎让他无法呼吸。他看见李玉缓缓走向自己，每一步都像是踩在他的心脏上。
带来沉重的压迫感。他的步伐没有声音，仿佛漂浮在空中。李明拼命想要逃离，但他感觉到双腿像是被某种力量束缚住了，动弹不得。李玉走近他时，他看清了他的脸，那是一张死去多年的腐烂面孔，眼睛空洞，嘴巴微微张开，似乎在向他诉说着什么。你想知道真相吗？李玉轻声问，声音充满了深深的痛苦。李明被他的眼神凝视着，无法移开视线。就在这时，李玉的眼睛开始流血，鲜红的血液顺着他的脸颊滴落，留下了一道道狰狞的血痕。空气中的死亡气息愈加浓烈，李明几乎要窒息。他终于挣扎着大喊，我想离开，我想离开这里。然而李玉依旧微笑，低声回应，你已经无法离开了。李明的意识开始模糊，眼前的景象变得越来越扭曲。突然他听见耳边传来一阵阵呻吟声，那些声音从四面八方传来，仿佛是无数个灵魂在哭泣。你，李玉继续说道，你是下一个。随着他的声音逐渐消失，李明失去了知觉，整个人跌倒在床边。当李明睁开眼时，他发现自己依旧处在那座医院的病房中，四周依旧寂静无声，唯有空气中弥漫着死亡的气息。他努力站起来，但感觉一切都变得异常沉重，仿佛他再也无法离开这里。他走向房门，推开那扇门，准备离开。然而眼前的走廊依旧空无一人，四周却充满了无法言喻的压迫感。就在他准备继续走下去时，他的手机屏幕突然亮了起来，闪烁着一条陌生的短信。他低头看去，短信中只有简短的一句话，你已经进入了这里，你永远无法逃脱。李明的意识依旧模糊，他的眼睛睁开时，发现自己又站在那条狭窄的走廊里，四周的墙壁上是腐烂的痕迹和剥落的壁纸，空气中弥漫着死寂与霉味。他的脑袋嗡嗡作响，仿佛有无数的声音在耳边盘旋，却又无法分辨它们的来源，心中充满了恐惧和困惑。他觉得自己已经陷入了某种无法挣脱的境地。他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手，发现他已经苍白，指尖有些微微发抖，身体的疲惫感让他几乎站不稳。但他明知道，若不离开这里，他就永远无法脱身。我一定是中招了。李明喃喃自语，这不可能是真的，一定是幻觉。他试图说服自己这只是某种心理崩溃的表现，但脑海中那个模糊的影像，李玉的眼神和那条短信依旧无法抹去。他想要往前走，但不知为何，他的双腿却像是被什么东西束缚住了，步伐沉重而缓慢，每前进一步，脚下的地板都会发出沉闷的咯吱声。这些声音回荡在空旷的走廊中，像是有人在背后跟随着他。李明停住了脚步，他不敢再继续走下去，转身试图寻找出口。然而他一回头，走廊的尽头却变得异常模糊，仿佛有一种无法言喻的力量在操控着空间的布局。走廊不断变长，每次他迈步，那个出口总是离他越来越远，空气愈加沉重，仿佛每一次的呼吸都更加困难。就在他准备放弃时，突然他听到了一阵微弱的哭泣声，那声音从远处传来，低沉哀伤，仿佛是某个无助的灵魂在求救。李明的心跳加速，他下意识地循着声音走去，虽然恐惧早已将他包围，但那哭泣声似乎在引导着他，迫使他前进。声音越来越清晰，最终他来到了一间昏暗的病房前，门微微开着，光线透过门缝洒进来。李明轻轻推开门，进入了房间。房间里没有任何人，只有一张破旧的病床，床上盖着褪色的床单，空无一物。然而哭泣声依旧在响起，而且这次声音似乎来自房间的角落。李明把手电筒的光照向那个角落，赫然发现那里有一面破碎的镜子，镜面已经破裂，露出碎片。但奇怪的是，那面镜子中映出的并不是房间的景象，而是一个模糊的身影。李玉，他站在镜子里，依旧是那张苍白的脸，眼神空洞，嘴角微微上扬。他的身影不再是静止的，而是渐渐地走向镜子的边缘，像是想要突破镜面。走出来，你找到了，他轻声说道，声音充满了哀伤和愤怒。我一直在等你。
李明不禁后退了一步，心脏跳得异常剧烈，他再也无法控制自己内心的恐惧。那张脸还是那么熟悉，他的眼睛里流露出的痛苦与怨恨让他心头一紧。他忽然意识到，李玉并不是简单的鬼魂，他的死背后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，而这座医院仿佛成了他复仇的祭坛。你到底想告诉我什么？李明的声音颤抖。李玉微微一笑，那笑容让他感到更加不寒而栗。他缓缓开口，我死在这里，死于一场无尽的折磨。这个医院，它吞噬了无数像我一样的灵魂，所有人都死于无声的暴力，死于那些没人敢揭露的秘密。而你终于找到了这个地方，也注定无法逃脱。李明呆立在那里，心中充满了困惑。他明明知道自己是在调查一个废弃医院的秘密，可眼前的一切却已经超越了任何理性的解释。李玉的死，医院的黑暗，所有的灵异事件似乎都指向了一个共同的结论：这座医院本身就是一座死亡之地，而那些死去的灵魂永远无法安息。随着李玉的声音逐渐消失，李明感到自己的意识开始越来越模糊，眼前的景象开始出现裂缝，像是镜子破碎的样子，周围的空间开始扭曲，他的眼前一片黑暗，心脏跳动得越来越急，仿佛有一股无形的力量将他拉向深渊。你走不了。李玉的声音再次响起，这次更加低沉，这里是你永远的归宿，你是下一个。就在这时，李明感觉到一阵强烈的眩晕感，他的双腿再次无法支撑，身形摇摇欲坠，视线中一片模糊，他的身体渐渐失去了重心，整个人跌倒在地，四周的声音渐渐消失，只有李玉的影像萦绕在脑海中。你是下一个。李玉的声音在他耳边盘旋，充满了戏谑和愤怒。这里没有人能离开。李明用尽全力想要站起来，但他的手指已经无法抓住任何东西，眼前的景象完全消失，他的意识渐渐模糊，陷入了无尽的黑暗中。当李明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依旧处于那座医院的走廊中，走廊变得更加陌生，四周弥漫着刺鼻的霉味，似乎一切都没有发生过。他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手，那依旧是他熟悉的双手，可他的指尖却沾染着某种冰冷的血迹。一切如梦魇般开始重复，那些脚步声、哭泣声、低语声再次环绕在他周围。他终于明白了，这一切并不是单纯的幻觉，医院本身就是一个无尽的循环，每一个进入的人都会成为这座地狱的一部分，永远无法逃脱。李玉的影像再度浮现，他站在走廊尽头，面带冷笑，你已经进入了这里，永远无法逃脱。李明闭上眼睛，心中最后的理智在被这座医院吞噬的瞬间彻底崩溃。他终于明白，他将永远困在这座医院中，成为下一个无声的灵魂。李明感到自己仿佛被困在一个没有尽头的迷宫中，他的双腿像灌了铅一样沉重，迈出的每一步都让他感觉到身体被一种无形的力量拉向深渊。他环顾四周，走廊依旧幽暗，空气中弥漫着霉味和腐败的气息，四周的墙壁已变得面目全非，破碎的玻璃、裂开的瓷砖、涂鸦和血迹让整个环境更加恶心。每走一步，李明的内心就被一种无法言喻的恐惧压迫，像是有一只无形的手正一步步地将他拉向深渊。他感到自己越来越接近崩溃的边缘，但无论他如何努力，似乎都无法逃脱。你不能离开。李玉的声音再次从四面八方响起，空洞而低沉，仿佛是来自医院的每一块砖石，每一根铁柱。这座医院是你的葬身之地，你永远也不会离开。李明猛地回头，眼睛直直盯着那条已经无尽延展的走廊。然而在他转身的一瞬间，他看到那道熟悉的身影，李玉。他站在远处的阴影中，望着他，脸上依旧挂着那种空洞的微笑，他的面容依旧苍白，眼睛深邃如同无底的黑洞，嘴唇微微裂开，仿佛在轻声低语，你已经属于这里。他缓缓走向李明，步伐沉重而坚定，你来得太迟，你是永远的囚徒。李明的心脏猛烈跳动，他无法再忍受这种逼近的恐惧感，他转身逃跑，疯狂地冲向走廊的另一头。然而不管他如何奔跑，前方总是弥漫着黑暗，
无法辨识的阴影让他每前进一步，都如同踏入死神的怀抱。他快要窒息了，每一次呼吸都显得无比艰难，仿佛空气中的死亡气息在逼迫他停止前行。突然间，他的耳边响起了更多的低语声，越来越清晰，越来越多，仿佛所有的灵魂都在医院的四壁之间交织。成千上万的声音涌入他的脑海，他们在告诉他同一句话：你无法逃脱。李明想要抓住任何一丝理智，但那些声音和影像让他越来越失控，他的思维已经开始混乱，感觉到自己正在跌入一片无尽的黑暗，仿佛所有的记忆、情感、理智都在被吞噬，一切都开始消散。每一秒钟，他的意识似乎都在被拉进一个更深的层次，离现实越来越远。当李明再次睁开眼时，他发现自己依旧站在那条熟悉的走廊里，眼前的一切似乎又回到了最初的样子，甚至连空气中的死寂都让他感到熟悉，仿佛这一切从未改变过。他低头看了看自己手中的相机，他依旧紧紧握在手中，相机屏幕上显示的依然是那张破碎的医院照片，而照片中的李玉竟然在画面中动了起来，脸上不再是无感的空洞，而是带着深深的愤怒与痛苦。李明突然意识到自己似乎陷入了一个无尽的循环，每次他醒来都会重新回到这条走廊，面对同样的恐惧与绝望。每一次他都试图逃离，但每一次都无法突破这座医院的桎梏。这个地方已经不再是一个物理的空间，而是一个精神的牢笼，吞噬了无数迷失的灵魂。这就是你的命运。李玉的声音在李明的耳边再次响起，这次更加沉重而绝望。你已经成为这座医院的一部分，永远都无法脱身。为什么？李明几乎是绝望地大喊，我做错了什么？为什么要这样折磨我？李玉站在不远处，目光冷漠，你只是追寻了一个禁忌的真相，你不该来这里。你以为你能解开这个谜团，却不知这座医院本身就是谜团的根源。它吸引了无数像你一样的灵魂，给他们希望，然后将他们吞噬。你现在不过是他的又一颗祭品。我没做错，李明低声自语，眼神变得空洞。我只不过是想知道真相，我只想揭开这座医院的秘密。真相？李玉冷笑一声，你所看到的所谓真相，只是这座医院永恒黑暗的一部分。你所触及的一切，都只是过去死去的灵魂留下的痕迹。你已经无法逃脱了，因为你已经成为其中的一部分。李明的脚步开始变得缓慢，每一步都像是在穿越重重迷雾。他不再追求逃脱，而是像一个死水中的漂浮物，随波逐流，逐渐迷失在无尽的黑暗中。四周依旧是那条熟悉的走廊，墙上的裂缝，湿漉漉的痕迹，一片片扭曲的玻璃，仿佛全都在嘲笑他，告知他无法逃脱的命运。忽然，李明感到自己脚下的一块瓷砖松动了，他低下头，看到一条狭小的裂缝，裂缝中透出微弱的光线，那光线虽然微弱，但在这无尽的黑暗中却显得格外吸引人。他低头盯着那道光，心中突然生出一丝渴望。他艰难地蹲下身子，伸手去摸那条裂缝，却发现裂缝的边缘散发出一股难以忍受的刺痛感。他想要把手撤回来，却感觉到一股强大的拉力从裂缝中传来，像是有某种力量正在将他吸入其中。你试图逃避，但你逃不掉。李玉的声音再次响起，犹如来自深渊。你现在已经无处可去，你是这座医院的永恒囚徒。裂缝逐渐扩大，李明的身体被吸入其中，眼前的一切开始急速旋转，医院的景象再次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片深不见底的黑暗。在那片黑暗中，李明的身影渐渐消失，仿佛彻底融入了无尽的空间。他已经没有了意识，不再知道自己是否还活着，是否还在挣扎，是否还在这座鬼地方。他是否能从这无尽的黑暗中醒来，谁也无法回答。